不是你他妈要干啥呀？谁让你天天晚上睡觉打呼噜那么响了，还让不让人家睡了？赶紧把这个红桃止汗颗粒喝了，让你晚上睡觉通通气儿。不喝。行，不喝是吧？哎，可惜了。那我新买的那套衣服，穿给谁看呢？啥衣服？当然是你喜欢的那种衣服了。就是可以啊。嗯呢？快！克拉斯比克。